大观音亭平常时啊，就有真侪信众来到遮来礼拜，同时诵经来求得心灵安慰。25号也就是旧历的4月7日，是释迦牟尼佛的佛诞日。大观音亭即天将举办的消灾法会甲洗佛的活动，是4月7日有伫办即个浴火节即个浴火的即个活动啦咱透过即个浴火互咱遮的信众洗净咱即个身躯上的。心灵上的即个垃圾的物件祈求咱即个社会啦会当足安和足平安足清气的消灾法会就是伫佛诞进前一天来举行，而随后会安排信众来洗佛，又要着其他的庙宇的洗佛。大观音亭是依着各种的中药材来抗性着佛地，来用来洗净着佛身。除了是洗佛之外，因为疫情停办3天的流水席，也就是菩萨请食饭，今年将会互来举办。26号当天将伫画面上这片停车场来上演，倒车有125块刀。这个流水席咱遮的信众啦包括咱过路的遮的民众拢会当来用餐来感受咱这个佛祖互咱的这个恩惠来享用咱佛祖赐予咱的这个平安财源咱拢总有125刀。大观音亭表示讲，流水席就是平安财源125刀，嘛是观音佛祖来指示。这是正港的一个流水席啦，咱第一梯次了，准备第二梯次，第二梯次了，第三梯次，咱按照这个顺序啦，希望咱这个信众会当来感受咱这个大观音亭咱这个释迦牟尼佛互咱的这个这个福互咱的这个因互咱的这个祝福啦26号当天上午10点半开始来开道，无论信众还是庙方人员，甚至是路过的人，迄也是讲加油，咱会当坐来着食，互菩萨请食饭嘛，食平安。南溪新闻台影城台南采访报道。